2019年10月4日，位于泰国最南部的野拉夫法院正在进行一场审判，审判的是一起发生在2018年的枪杀案。由于证据不足，判决本案五名犯罪嫌疑人无罪。说完判决结果后，法官卡纳孔径直走向已故泰国九世王普密蓬阿杜德的肖像前，大喊了一声“真相被左右，移民换证”以后，掏出手枪对准自己的左胸开了一枪。事件发生后，卡纳孔立马被送进医院抢救，所幸没有伤到心脏，且送医比较及时，很快便脱离了生命危险，从重症监护室转到了普通病房。媒体们也闻讯赶来，开始对其连番轰炸。他们最感兴趣的问题就是卡纳孔为何要在法庭上自杀。对此，卡纳孔只说是近期压力大，除此之外并没有做过多的回应。然而事实真就如此吗？当然不是。早在开庭前两个小时，卡纳孔就在脸书上贴了一份长达25页的自白书，其中有一句话是这么写的：把审判交给法官，将正义还与人民。身为法官的卡纳孔为何要说这句话？他所审判的这起枪击案背后又隐藏了哪些不为人知的秘密？大家好，我是你们的郑吉祥。在卡纳孔自杀后，法院发言人苏里亚洪威莱首先做出回应，他现在安全了，我们不知道他为什么这么做，可能是因为个人问题造成的压力，我确认法官的工作没有受到干扰，他们在做出裁决时是独立的。与此同时，泰国民众们也纷纷对此做出回应，除去一些安静吃瓜的，凡是参与进来的分成了两大阵营，一方将卡纳孔视为英雄，认为他自杀是想以死来给大众传递一个信息，即整个司法系统存在问题，他这是在以身殉职；而另一方则将卡纳孔视为一个狡猾的人，认为卡纳孔并非是真的想自杀，而是为了实现某些政治目的，理由是如果真想自杀，为何不对着自己的脑袋开枪，而是对着自己的胸部？那么卡纳孔到底是个唤醒民众的人，还是个利用民众的人呢？我们先来简单了解一下卡纳孔的个人生平。卡纳孔全名叫卡纳孔皮安查纳，1969年12月18日出生于泰国曼谷。他的初中和高中都毕业于一所在普吉岛名为特普列拉的学校，大学就读于兰干亨大学，并获得了法律学位。2004年在中央破产法院担任法官，在这儿工作了十几年。到了2017年，他被调往北大年府法院工作，2019年被调到野拉夫法院担任副主审法官。北大年府和野拉府的位置比较特殊，这两府与那拉提瓦府位于泰国最南部，与马来西亚接壤。众所周知，泰国的国教是佛教，但南部三府却同马来西亚一样，大多信奉伊斯兰教。要想搞明白其中的缘由，还得从早些时候说起。泰国自从建立，先后经历了苏可泰王朝、阿瑜陀耶王朝、吞武力王朝、却克里王朝。朱元璋那会儿正处于阿瑜陀耶王朝，他册封了当时国王为暹罗国王，所以泰国当时被称为暹罗。暹罗在统一之后便想着扩张领土，于是把目光放到了南部的马来半岛上。咱们刚才讲的南部三府那个位置，当时也有个国家叫北大年苏丹国，我们叫它大尼。大尼与暹罗发生了多次战争，最后没打过，于是选择臣服，成为了暹罗的附属国。到了18世纪，缅甸的共榜王朝开始崛起，统一了之后也想着扩张领土，便把目光放在了暹罗。1767年，共榜王朝出兵把暹罗给征服了，暹罗被纳入缅甸版图，大尼顺势脱离暹罗独立了出来。又过了十几年，到了1785年，缅甸跟清朝打起来了，暹罗又顺势脱离了缅甸，然后去打大尼了。大尼又没打过，于是又准备选择臣服，但暹罗经历了这么多也成长了，没有接受大尼的臣服，而是直接把他给灭了。到了19世纪初，西方崛起，东南亚各国被西方国家打了个遍。英国先是把缅甸并入英属印度，随后又顺势侵占马来半岛和文莱版图，法国则是侵占了越南、老挝和柬埔寨，并在中南半岛建立了法属印度支那，而在往南的马来群岛则被荷兰侵占。至于菲律宾，刚刚脱离西班牙的掌控，又落入了美国的手里，整个东南亚几乎被西方国家给瓜分完了。除了暹罗，英法两国都想要暹罗，但都由于对方的干涉拿不下来，于是决定把暹罗建立为缓冲地，都承认了暹罗为独立国家。1909年，英国又与暹罗签订了曼谷条约，英国承认了北大年地区属于暹罗。这时的暹罗算得上是真正意义上拥有了北大年地区。北大年地区都是马来人，说的也都是亚维语，当地人又称这种方言为北大年的马来语，宗教也是伊斯兰教，所以不管从语言还是宗教上来说，都对暹罗没有什么归属认同感。虽然暹罗一直往三府输送泰人，但泰人大多居住在城市，
农村地区还是以马来人为主。到了二战后，东南亚各国开始纷纷独立，暹罗也就此改名为我们熟知的泰国。1963年，马来亚、沙巴州、新加坡等13个州合体成了马来西亚，推行大马来主义。没多久就把以华人为主的新加坡给踢出去了，并声称马来人土地北起泰国克拉地峡，南至印尼廖内群岛，宣布泰国南部三府，也就是北大年地区属于马来西亚，希望泰国归还这片土地。大马来主义的推行也使泰南三府的马来人看到了合并的希望，但大马来主义的推行也使得周边多个国家不满。考虑到稳定发展的需要，在20世纪70年代，马来西亚表示尊重泰国当初跟英国签订的曼谷条约，北大年地区属于泰国，泰南三府的马来人希望落空。加上泰南三府的经济发展主要是以种植橡胶为主，结构非常单一，生活在这儿的马来人只能从事割胶工作，穷得很。虽然说泰国自二战后经济快速发展，并且泰南三府还曾是世界上最大的橡胶种植区，但泰南三府的民众们是整个泰国最穷的，想回马来西亚回不去，在泰国又吃不饱，马来人的怒气值不断在增加，就差个煽风点火的了。2001年，美国911事件发生以后，大批主张建立伊斯兰政教合一政体的瓦哈比派深入到世界各地贫困的穆斯林地区，泰南三府就是其中之一。本拉登的基地组织与 ISIS 就是广义上的瓦哈比派，但他们更喜欢称呼自己为萨拉菲派。这些极端主义分子利用宗教学校宣传恐怖主义。2004年1月，一伙武装暴徒突袭了陶工府内的一个军营，杀害了4名军人，并抢走了100多支美制自动步枪，就此拉开了泰南三府暴乱的序幕。3个月后的4月28日，又一伙武装暴徒再度突袭泰国警署，被派来的军队给打跑了，躲进了库塞清真寺。军队为了避免这伙人造成更大的麻烦，选择了强攻清真寺。清真寺在穆斯林心中的地位我就不用多说了，所以泰国军方的这一举动如同火上浇油一般，彻底的将泰南三府推进了民族与宗教斗争之中。你敢打我清真寺，我就去打你寺庙。从那年开始，一直到2020年，约有7000多人因为暴乱丧命。一暴乱，橡胶也没人种了，本就不乐观的经济更加雪上加霜。在这样的背景下，不少公务员命丧泰南，所以很多公务员都不愿意去泰南任职，怕去了给命搭上。于是泰国政府为了鼓励公务员，下了激励政策，公务员在泰南的工作经历与工作期限都有助于其职务升迁及提高工资档次，并且在泰南工作的公务员每月都能领取到不菲的地区风险津贴。这么一来，泰南三府又从公务员们心中的修罗场变成了圣地，来了只要不死，回去就能有大成就。泰南三府的领导们之前对来这儿的公务员们客客气气的，生怕哪句话说中了人就跑了，现在直接两极反转，开始威胁他们来替自己办事，如果不听话就直接将他们调离回去。卡纳孔自白书中就写到了这一点，他认为法官之所以会受到上级的威逼恐吓，从而失去独立判案的权利，归根结底还是泰国现行法院体制不完善。泰国法官看似地位极高，但也仅此而已，最大的问题就是收入，政府不允许法官在外兼职，这也就使得他们很是矛盾，一方面是尊崇的社会地位，一方面是微薄的薪水，所以没有背景又不想犯罪，就只能冒着风险来泰南拿高额风险津贴。而泰南三府的官员们对其进行威胁的底气正是于此。时间久了，不是所有的法官都能在吃不饱的情况下去坚定不移地维持正义，这种现象全国都有，只是泰南将其给放大了。对此，卡纳孔的自白书中就写道，请求政府以及立法机构对全国的法官给予经济上的公平待遇，除此之外还要加强立法，确保裁决书在宣读前不会被上级检查，否则正义就是个笑话。前面说过，在任职野拉法院之前，他在泰国北大年府法院也工作了一段时间，当时就发生了一起案件，3名警察设关卡检查来往路人时，与2名当地民众发生冲突，警察直接当场枪杀了这2名民众。后来在卡纳孔决定依法对3名警察中的2名进行处罚时，遭到了一位领导的干涉，这位领导威胁卡纳孔将此案判定为警察正常执法，否则就将他调离。再说回卡纳孔最后审判的这起案件，案件发生在2018年6月，卡纳孔到了野拉府后，野拉府发生了多起谋杀事件，当地警方很快逮捕了5名当地的穆斯林青年，并指控5人是这多起命案的凶手。到了2019年，审理程序也接近了尾声，担任主审法官的卡纳孔认为检方的证据并不充分，不仅枪上找不到这5人的指纹，甚至连当作证物的枪支都无法证实与枪案是同一把，所有的证物都没法证明这5名少年涉嫌谋杀，并且也找不到他们的作案动机，
于是卡纳孔准备在8月19日这天宣读判决书，将五名青年无罪释放。但卡纳孔的上级领导却突然检查他所起草的判决书，所以最终这场审判被推迟到了10月4日。上级领导要求他彻底修改判决书，将判决由无罪改为3人死刑、2人无期徒刑，并再次用调离来威胁他。但卡纳孔这次没有向权力妥协，而是选择了维持正义。10月4日的现场，卡纳孔还进行了全程直播，在此期间说了一段肺腑之言：如果我无法继续遵守入职时的誓言，那我宁愿死也不要无尊严地活着。在我眼里，需要很充分的证据才能做宣判，要有明确可靠的证据才能惩罚某人，如果证据不确定就不能惩罚他们。我并不是说这五名被告没有做错，他们可能真的有错，但是司法程序必须透明且可信，错误的惩罚将使他们成为替罪羊，如果判错人会害了这个人和他的整个家庭。再然后发生的事情大家也都知道了，在自白书的最后，他连打三行把审判交给法官，将正义还与人民，并表示或许自己人微言轻，所提要求轻如鸿毛，但维持正义之心则坚如磐石。10月6日，司法部宣布将成立委员会对卡纳孔的行为及意图进行调查。同一天，泰国国会主席川利派也介入此案。最终经过审理，卡纳孔被认定其行为违反纪律，将暂时调至位于清迈的第五上诉法院。与此同时，司法部还成立了另一个工作小组，以研究如何避免法官过度被干涉，从而规避类似事件再度发生。10月7日，以拉府民众联名请愿，希望政府能派人保护卡纳孔一家人的安全，以免被打击报复。视频开头说过，媒体与民众对于卡纳孔的看法不同，分成了两个阵营，请愿的自然是将卡纳孔视为英雄的那一方，而另一方此时也没闲着，他们把卡纳孔的信息全给扒了出来，然后从他的脸书上发现卡纳孔具有很强的政治倾向性，是红衫军的支持者，这个发现令他们兴奋不已。要搞明白什么是红衫军，还得先来了解一个人，泰国前总理他信希纳瓦。他信是客家人第四代后裔，本是泰国的电信大亨，后在机缘巧合下步入政坛，用自己家族的财富建立了泰爱泰党，泰爱泰党是卫泰党的前身。2001年，他信参加选举时承诺扶持底层民众，于是得到了占泰国人口 70% 的底层民众拥护，以压倒性的优势成为总理。在位期间，他信确实履行了扶持底层民众的政策，于是一直备受底层民众的爱戴与支持，但也同时的引发了城市中产阶级、政府同僚与王室的强烈不满，他们视他信为阶级的背叛者。最主要的是，他信积极打击贩毒行为，军方因此少了一大收入来源，这就又得罪了泰国军方。可以说泰国除了穷人外都是他信的敌人。本来他们想着等他信任满下台后重新再换个人就是了，可没想到到了2005年，他信又以压倒性的优势连任总理，成为了泰国首位连任的总理。这下他信的反对者们不干了，照这个趋势下去4年之后谁知道啥样呢。于是在2006年2月成立了人民民主联盟，宣称拥护泰国王室，反对他信。由于黄色是王室的象征颜色，所以其成员身穿黄衫，也被称为黄衫军。刚成立，黄衫军中的政府人员便提出要罢免他信，但最终并未成功。眼看软的不行，就准备来硬的。于是到了同年9月，他信出访英国的时候，黄衫军所控制的军队发动军事政变，推翻了他信政府，并且宣布废除1997年宪法，泰国进入战时状态。泰国九世王普密蓬阿杜德在10月2日下达谕令，任命军事政变的领导者、前国家安全委员会主席和陆军司令宋提为副总理，泰国一下从民选政府变成了军政府，而他信自然是回不来了。这么一来，支持他信的底层民众不干了，也成立了个联盟，叫反独裁民主联盟。他们身穿红衫，于是被称为红衫军。红衫军们走上街头抗议，不承认这临时政府的合法性，要求解散临时政府。2008年，临时政府迫于压力，承诺重新在泰国大选。本想着这次万无一失了，可没想到他信的妹夫宋猜作为他信的代表参加了选举，最终在2008年9月成为了泰国新任总理。这下黄衫军气炸了，开始耍赖。3个月后，12月2日，黄衫军控制的宪法法院判决宋猜在选举中作弊，并解散了其领导的政党，命令其5年之内不准参加选举。3天后，已被清除他信势力的下议院推选民主党主席阿皮什担任总理。到了2011年7月3日，他信亲妹妹英拉带着卫泰党强势回归，成为了泰国历史上第一位女总理。英拉想赦免自己的哥哥他信，而这一举动自然是不被中层阶级与王室所接受的。加之卫泰党还在国家收购大米中贪腐，
于是他们开始想办法让英拉下台。2014年1月16日，泰国国家反腐败委员会对英拉及其背后的卫泰党展开调查。几天后的22日，泰国陆军司令巴育发动军事政变，将英拉等人给监禁了起来。自此开始了长达3年的调查。后在2017年5月，英拉逃往海外，这事才告一段落。不光他们在上面斗得厉害，下面斗得也厉害。2006年、2008年、2010年和2014年，曼谷发生了多次红衫军和黄衫军的大规模抗议游行，并且多次发生冲突。2010年最为严重，上百人死伤。红衫军虽然人多，但都是穷人，以农民居多，所以行动混乱无序，乱打一通，而且还时不时的内乱。黄衫军虽然人少，但精英众多，精于算计，步步为营。这么多年下来，双方也互有胜负。那么说这么多，跟咱们今天讲的卡纳孔有什么关系呢？当然有关系，而且关系很大。为什么说卡纳孔是红衫军的支持者？因为反对卡纳孔的人从他的脸书账号上发现，他是网红政治家塔纳通和法学学者皮亚布特创建的泰国新未来党的支持者，而塔纳通是他信狂热的追随者，并且他本人就曾参加过红衫军，所以在建党之初就打出了削弱王室和军队权力的大旗，在2019年大选狂扫下议院81席，成为了第三大党。而且与塔纳通组建新未来党的那个法学学者皮亚布特，在卡纳孔自杀事件发生后，第一时间发脸书表示，早在9月份，卡纳孔法官便将该案件的相关材料交给了他，希望由他施以援手，公诸于世，以对政府施压。皮亚布特的出发点是好的，但此举蠢得不行。卡纳孔前面刚说完要立法保护法官不被上级干扰，这后面你就说把材料给了你，你什么身份？政客？这不更有违法度？于是反对卡纳孔的人又再次开始深度挖掘，这一挖掘还真挖掘出了点东西。塔纳通、皮亚布特两人此时正官司缠身，并且在未来数月中，新未来党极有可能被判解散。塔纳通被控在2015年的反政府集会中煽动叛乱，皮亚布特被控蔑视法庭。皮亚布特对此的解释是，我在是一名宪法学教授的时候，对法庭的判决提出批判没事，当我成为一名政治家的时候，这就成了蔑视法庭。现在看来，对我的所有指控都是出于政治动机。那么说这么多，跟咱们今天讲的卡纳孔有什么关系呢？当然有关系，而且关系很大。泰国议会是由上下两院组成，上议院250名议员均是任命制，所以大多都是军方与保皇派的人，下议院500名议员均是选举产生，所以大多都是被民众支持的人。前面说了，2019年新未来党是下议院第三大党，第一大党就是他信家族的卫泰党，这两个党与其他5个小党组建成了7党联盟，他们推出来的总理候选人便是塔纳通，他的对手是第二大党人民国家力量党支持的巴育。黄衫军自然不会坐视塔纳通上台，于是巴育最终成为了新任总理。眼下正处于清算新未来党的时刻，于是这些反对卡纳孔的人便认为这坐实了卡纳孔自杀的动机不纯粹，带有政治因素。一旦泰国宪法法院做出对新未来党不利的裁决，那么拥护新未来党和塔纳通的民众们必然会有所行动，但还不保险。如何才能最大程度上动员民众们上街游行示威，抵抗法院裁决呢？那就是再添一把火。卡纳孔就是想用自杀的方式来揭露泰国的司法制度不可信，这么一来足以点燃民众愤怒的情绪。毕竟你连枪杀案都能强行干涉，司法毫无公正可言，那么出于政治目的随便栽赃陷害政敌，岂不是小菜一碟？如此一来，司法机关将失去公信力，这可能才是卡纳孔自杀的深层动机。当然这只是那些反对卡纳孔人们的猜测，至于卡纳孔的真实动机谁也不知道，或许他就是个为了正义不惜牺牲自己的英雄呢。2020年1月，野拉府警方请求泰国高等法院根据泰国枪械管制条例审理卡纳孔。泰国司法部表示，已经有调查委员会在调查这件事，并且会公正地进行调查。但让所有人都想不到的是，同年3月7日上午，卡纳孔在清迈的家中再次自杀。他的妻子回到家中发现后，立马将其送到了医院，可惜这次没能救过来。自杀前，卡纳孔在脸书上发了2页的告别书，其中写道，一切按照自己的良心做事，但却命不由人。第一次自杀未遂后，知道自己公职即将不保，被检察人员立案调查并且起诉，身心俱疲，再也无法忍受，此生算是走到尽头了，因此决定和这一生告别，对自己能成为泰国司法的一部分感到自豪，不后悔所做的一切，因为都是为了人民的公正。告别书的最后还不忘向社会大众托付自己的孩子，称如有好心人同情自己，希望可以资助自己的孩子读书学习。事发后，泰国司法办公室秘书长接受采访时表示，
卡纳孔所说的被立案调查并起诉，是指他携带枪支进入法庭并使用枪支自杀的行为，并非打击报复。随着卡纳孔的离世，他两次自杀的真实动机将永远成为一个谜。他到底是一位为了追求正义的献身者，还是政治斗争的牺牲品，只能仁者见仁了。好了，本期节目到此结束，谢谢各位的观看，我是你们的郑吉祥，我们下期见。2020年2月21日，泰国法院以新未来党党魁塔纳通违规贷款给自己的政党为由，解散了新未来党，同时还裁定包括党魁塔纳通在内的新未来党十几位高层在10年内不得组建新党，不得加入其他党派。由此，这也给了另一个步入政坛一年的新人一个机会，皮塔·林加伦拉。皮塔此前也是新未来党的成员，但他不属于被限制的高层。在新未来党被解散后，塔纳通等人只得退居幕后，于是便把皮塔推了出来，组建了远近党。远近党延续了新未来党的思想，即削弱王室和军队的权力。或许是天下苦王室久矣，远近党自诞生起便强势崛起，甚至超越了他姓的魏泰党。在2023年5月25日下议院的选举中获得了151个席位，一跃成为了第一大党，与魏泰党以及其余6个党组成了8党联盟，宣布组建联合政府。但由于上议院黄山军的阻挠，皮塔没有获取到过半的支持票，未能当选新一任总理，并且在7月19日议会取消了皮塔的总理候选人资格。所以7月21日，远近党表示愿意把组建新政府的机会让给魏泰党。对此，上议院大多数议员表示，除非魏泰党赶走远近党，否则他们也不会支持魏泰党推选出来的总理候选人。于是就在前几天8月2日的时候，魏泰党领导人突然宣布退出远近党主导的8党联盟，将组建自己的10党联盟，理由是远近党坚持不放弃修改刑法第112条。泰国刑法第112条可操作空间太大了，黄山军一直利用这条法律来压制反对者，所以如果远近党想削弱王室的权力，此条刑法必须得进行修改。与此同时，魏泰党还推出了自己的总理候选人，房地产大亨斯雷塔·塔维辛。此消息一出，使得许多远近党支持者们愤怒不已，他们认为魏泰党背叛了人民，于是数百人聚集在了曼谷魏泰党总部外示威。魏泰党虽然失去了远近党的支持，但说不定能换来上议院的支持，而远近党也不是完全没有了机会。泰国总理最终花落谁家，还是个未知数。